左边是没有正确进行色调映射杜比世界的画面，右边是配置正确后的画面。嗨，大家好，我是小印。之前给大家介绍过 PodPlay 配合 Meta VR 的设置教学，有不少小伙伴在评论区问我，杜比世界的片源播放出来效果总是不对，要么发灰，要么发紫发绿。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如何使用 PodPlay 播放杜比世界。PodPlay 播放杜比世界主要有两种方式，我们先来说第一种，直接使用 PodPlay 的内置渲染器。对于大部分 HDR 显示器来说，效果已经非常不错了，可以说是懒人福音。但是很多小伙伴可能还不知道怎么开启，来跟进我的操作。如果你安装过其他外部插件，并且进行了一定的设置，首先建议初始化 PodPlay， 点击鼠标右键选项，点击左下角的初始化，让它恢复成默认设置状态。好啦，接下来是关键设置，在左侧菜单找到视频选项，然后把视频渲染器设置成内置 D3D11 视频渲染器，并将下方的 D3D11 GPU 超分辨率和 HW 处理 D3D11 HDR 输出这两个选项勾选上，点击应用确定，然后开启 Windows 的 HDR， 在电脑桌面点击鼠标右键显示设置，打开 HDR 开关，最后开启显卡的超分辨率功能，在桌面点击右键显示更多选项，选择 NVIDIA 控制面板，在左侧导航栏选择调整视频图像设置，在右侧勾选超分辨率复选框，点击应用即可。这步操作只会在播放视频时起作用，当你在看视频时，它会占用一部分 GPU 资源，不会对电脑有其他影响，大家可以放心使用。现在打开一个视频，按 Table 键，可以看到使用的是内置 D3D11 渲染器播放，并且 HDR 这里显示的是直通状态，说明你的 PodPlay 已经开启了对杜比世界的支持。这样设置后，就算你在播放低分辨率视频时，它也会自动调用你的显卡超分辨率功能，提升视频画质。第二种则是使用 NPC 视频渲染器插件，简称 NPC VR， 也是目前在第三方播放器中处理杜比世界最成熟、效果最好的方案。话不多说，我们开干。首先进入 GitHub 上的 NPC 主页，也就是这个地址，往下拉，找到了 Releases， LaTeX 表示最新版本，点击，再往下拉，你会看到几个文件，第一个是面向普通用户的标准安装包，第二个是调试版，开发者用的，我们不需要，第三个是校验文件，我们只需要下载第一个安装包就可以啦，点击下载，这就开始下载了。下载好后，右键解压，然后将解压后的文件夹布置到一个你不会轻易删除或移动的稳定且没有中文路径的位置。我个人比较喜欢把它放到 PodPlay 的安装目录中，方便统一管理。右键点击 PodPlay 图标属性，点击打开文件所在的位置，然后把刚才解压的 NPC VR 文件夹粘贴进来。接下来双击进入这个 NPC VR 文件夹，你会看到两个.cmd 结尾的文件，根据你自己电脑是32位还是64位的操作系统，选择相应的32.cmd 或64.cmd 文件。如果你不知道自己的操作系统是多少位的，可以在桌面点击右键显示设置，点击系统，下拉找到系统信息，系统类型这里就显示了你的系统是32还是64位的啦。好，再次回到 NPC VR 文件夹内，我的系统是64位，所以就右键点击64位的这个文件，选择以管理员身份运行，就会弹出一个安装成功提示框，关闭这个提示框， NPC 渲染器就已经安装在你的电脑上啦。
MPC 安装完成后，我们还需要告诉 PolarPlan 去用它。还是按 F5 打开选项，点击视频，在视频渲染器里选择 MPC 视频渲染器，然后点击滤镜，把内置图像处理滤镜设置的激活条件改成不使用，避免 PolarPlan 内置滤镜与 MPC 冲突。点击应用，确定，用 PolarPlan 播放一个杜比视频。按 Table 键，可以看到视频渲染器显示的是 MPC 视频渲染器，说明大功告成， MPC 已经正式接管你的视频播放啦。为了更好的观看杜比世界，我们还需要做一些高级配置。我们的终极目标就是让 MPC 能正确读取杜比世界的动态源数据，然后将它转换成显示器能完美识别的高质量 HDR10 信号。通过这种方式，可以最大程度地还原杜比世界的色彩和亮度优势，和内置 D3D11 渲染器设置一样，先开启 Windows 的 HDR， 然后再启动超分辨率功能。接下来，我们回到 PolarPlan， 随便播放一个杜比世界的片源，然后在画面上右键，滤镜 ，MPC 视频渲染器，就能进入 MPC VR 的设置页面了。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开启 MPC VR 的超分辨率，它会让低分辨率视频变得更高清。Disable 表示禁用，完全关闭这个功能。中配显卡建议选 1080p， 当视频的分辨率低于 1080p 时，它才会请求 GPU 开启超分辨率。高配显卡可以无脑选 1440p。如果你使用的是 N 卡，可以把这个勾选上。它会把 SDR 视频自动增强为 HDR 效果，勾选这个，它会优先尝试处理和输出杜比世界。如果你的硬件不支持或其他原因导致处理失败，会再退而求其次，使用标准的 HDR10 或 HLG 来播放。Windows HDR 这个选项建议设置成这个。前面我们有说过，想让显示器最大程度地还原杜比世界的色彩和亮度，一定要开启 Windows 的 HDR， 但是打开后会有一个问题，就是整个桌面和所有窗口都会以 HDR 模式显示。这样，如果我们在办公或做其他事情的时候，会感觉屏幕过亮。如果我们只希望在播放 HDR 视频时才自动进入 HDR 模式，那么就可以默认关闭 Windows 的 HDR， 然后在这里进行设置。它的意思是，当你开始播放 HDR 视频时，会自动开启系统的 HDR， 当你停止播放时，它会自动关闭系统 HDR， 让你的桌面恢复到正常的 SDR 模式。我们来演示一下，现在是播放视频状态， HDR 也是开启的。关闭视频， HDR 被自动关闭了。再次打开视频， HDR 又切换成了开启状态，其他设置都不建议更改。如果你在播放视频时出现问题，可以点击 Default 还原所有设置，然后挨个排查，看看是哪个设置引起的。最后把显示统计信息打开，然后点击应用，确定，在左上角会出现 MPC VR 的影片信息，这里显示了杜比世界 Profile 8， 表示你正在观看的是杜比世界内容。通过以上设置， PolarPlan 就可以完美播放杜比世界以及各种 HDR 片源了。大家也可以观看这期视频，再安装个 Low Filters 插件，再配合 MPC， 也是一个非常棒的组合。以上就是使用 PolarPlan 播放杜比世界的两种方式。如果你追求简单方便、开箱即用，可以使用 PolarPlan 的内置 D3D11 渲染器，它的效果已经足够好了，满足了 90% 的需求。如果你是画质发烧友，喜欢折腾和压榨硬件的全部潜能，那么花点时间安装和配置 MPC 视频渲染器是绝对值得的，它能为你带来播放杜比世界和 HDR 片源的顶级体验。另外，如果你在播放 HDR 片源时感觉字幕太亮，可以打开 PolarPlan 的设置选项，在字幕样式这里把默认的白色改成灰色，或者向右滑动透明度的滑杆，
这样字幕就不会那么刺眼啦。好啦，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对你有所帮助。我是小易，我们下期再见，拜拜。